开始面发了个牌子，马上快给爸妈送老爷馍了。今个找老大就老大搁一块，俺俩蒸老爷，今年自己蒸了送给爸妈去。老大，妹妹，哟，你干啥呀？看我和的面，哟，给和面了吗？哎，自发没发的，这面和的牌子，咱俩一块蒸老爷嘛，蒸老爷给咱爸妈送过去。快，发牌上的，咱看咱俩各位蒸。蒸的好像不是咱的心意。来，我教你呢啊。就是你看你那个手那个泥巴不是了，你说，哎呦，才学的可以了。要不蒸老爷我都不学，滋一下子滋，这样，这头咋皱起来？找医生快点，给点支撑。你那干死娘了，不用，俺这干嘛？先把衣服退一个。这翅膀咋弄的？找个样，这张样。咱这绑的呀，妈的那两个往上一绑，一边一个那是。烟肚子的，烟肚子我弄完了，吃饭。绿豆一边一个塞一下好。那都红的，血的谁都红的。一个眼大，一个眼小的。小个嘴。对，哎看，那你是吧？像吗？像嘞。啊，咱这个支撑，那吃了搞了牙也用。有了，人我也感觉到了里边有魂的。那政府在哪里吧？你不支撑，他头发掉。你这才老爷馍才大的，下不来。就让那个微博。吃点馍。嗯，好，向那会儿去。啊，向那会儿去，是吧？我头有点大，别怕。你头都大，这人都大。俺头小，俺这压压，对，压压那边压压。好，第一个老爷成功，这一个老爷得到俩的中级。呸！哎呀！我做啥上就啥上，不好看就不好看。好看不好看，咱心意哥，这是花钱买不到的。你不能这肚子快弄一下。我做的头都有点大。好，我又成一个，怎么样？还要你，这个大的球，老大，哎，来，看我做类型吗？跟老鳖了，我给你吃，你吃吧。我的该牛，这里我看我一窝里不能活的个死的往那啪喽。这抖音上觉得这。你我那个肚子大点鼓起来的意思说。没什么大眼膜，没有什么是有感。干嘛？看见路口红灯一直闪，它像扎眼的小太阳。乌云还挺大胆，顶在头上追不散。我插在OK。好了，凉了。开始撞馍了啊！我觉得尿有裤裆，裤裆都是。笑死！你盖都掉起码的，你跟他不一样。眼珠掉下去，谁的？我不知道谁的。眼珠掉。我这边都紧点，俺紧点，手一着那边是紧着。我给你姥姥蒸呀，等你长大了你也要给妈妈蒸呀。漂亮不漂亮？漂亮。那你长大给不给妈妈蒸？嗯。这我一个。走啊！
哦，盖上锅盖，锅开半小时，锅开半小时就好了。对，烧吧，大火烧吧，拿点劈柴呀。好，那压力大。我，妈，大姑回来就讲了你。看他烟头。好，开锅了啊！这大的吓人。这大的咋弄呀？烫手，给你爸吃，这给你泡了，这给妞妞吃，妞妞，妞妞，来看这是，得有30斤，你不搂都别动，快搂了，搁这一个，趁热给他送过去吧，等会包了包在一起，一会儿包的。哇，这3个好看，这3个好看，屋里还有角哩，锅里没水了，都干了，看。漂亮的，蛤蟆真就好看。至少炖那几个蛤蟆了是吧？你看这鱼都没形了，要不要吃？这一个小的，一个大的。小孩吃小的，大人吃大的。待会儿咱给姥姥送过去好不好？你别说那个小的。这给你。哎，这个什么？这鱼。这个脚也是小的。妈妈，这个。别动他爷。我想吃。妈妈，我想吃。想吃哪个？还是这个。烫不烫？吃这个吧，这个不烫。好吧。好吃吗？好吃吗？出来了。好吃吗？它有嘴巴啊。吃吧。它会说话。它会说话，你给它说话，你问它叫啥？喂喂喂。不舍得吃是不是？它还可以。那你拿着玩吧。看谁蒸老爷，哟，好整的，你看，真整的吗？哟，咱整的那好，好看，好看，还热乎我不相信。还不相信我拍视频，你们看，还热乎乎的，还吃。看你这手来节目也我整的，你看。哟，咋那会整你？哎，可漂亮。没有一塌方的。你完了，把整着了。我们俩还不走。走，走一会儿。不走了。包子热的才出锅里吃吧。哎，不管。哟，哎，走吧。不走了，妞妞。你看，还得给姥姥送的呗。老大，我给俺妈送过去，等会儿留俩你给咱妈送过去啊。好。咱妈你给咱妈送过去。我这大的给你，大的你给俺4斤。呦，够了，2个就够了，2个就够了。妈妈，你干嘛说2行嘛？这你癞蛤蟆你拿了呀？妈，那个。这个给姥姥呀，是你留着。我有，这个也是我有。你拿啥的？我的老爷婆家的。不要点，留着吃，你还拿回来。这还绕有呢。来了。哎，来喊，大点声啊！那喊呀，喊姥姥呀。在哪里？给送老爷。啥时候都吃老爷。我整的。我整的老爷。可好看？好看，大的。咦，我那一飞鸟。俺爸呢？在屋里的。看我给整老爷。给哟。大的，你咋整的嘛？吃着包子才吃的热，一看。我梦你来快吃包子来。都别。哟，包子俺大姐热的。你这，有牛的是吧？他身上有牛。我生的老爷个大。大的。别抠他爷爷。别抽烟，你还抽他爷嘛。看谁整的，你妈不给整。咱我也不是包完了。一个是妈的，一个是爸的。这俺爸的，这俺妈的。对呀。你的媳妇他的大。对呀。我整成咋样？咦，大人，怎么要是吃老烟嘞？哟，还亲你。你整的不是谁整的，你整的。他不相信，我说我整的你也不相信。你不会整的。俺大姐教的啊。哎，对呀，这个你来点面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都多1个馍今天不就是这个？
快吃吧。你让多大？这包子也是热的。别看了，别讲了，别讲了。哟，哎呦，你要不给人做死的？你们拿就好了，拿来。